5级团练后升级成功。我这新手机像素真可以，烟花这么远都拍得清晰。这是听了朋友的推荐，在转转上买的二手15 Pro Max， 只要4800，比新款便宜了3000，而且转转的手机都经过多轮检测，买靠谱二手，我推荐转转。